满园一位青龙林俊毅邀请专门咧教修理农机的团队到庄里进行教学工作坊。除了现场替民众修理各种的农机，嘛会培养在地修理师傅，希望帮助农民节省修理农机的时间甲费用。农民为做伙甲老师讨论这台故障的农机要安怎修理，这是高坑满园的青龙林俊基主办的农机维修工作坊，邀请专门咧做农机维修教学的团队来庄内甲大家交流。农民讲，因为附近要找农机维修的所在较少，有时阵甚至爱去甲斗六才有法度修理，真浪费时间。另外，有时只是一个小毛病，送去修理就要换几组，嘛增加真济费用的成本。对啊，很头痛啊！有时候做到一半坏掉了，自己又不会维修，很麻烦啊。农机行有时候又没办法马上修，工作就不要顺利的一直做下去了。因为农机行袂甲你教，伊是你求伊就讲哦，这个物件歹换几组安尼，伊较好修理啊。像阮这个歹，这个就是可能减一个摊房安尼尔，我就去换一个摊房安就好啊。对我来讲，做有帮助就是讲，你的小毛病吼，伊会教你讲要安怎修理，安怎去装，我们就可以马上去处理这些问题。这位穿着感觉是工作服的老师陈光辉是婚龄保中出世，年纪已经超过80岁。过去是伫咧屏东科技大学做老师，退休了后投入教农民维修农机，带领农民送机械去修理，常常互人收贵松松的费用，加上愈来愈少少年人愿意投入农机维修。伊是全台世界走透透教农民保养以及维修农机。无农机就无农业啦，农机行固定迄几间尔，因为少年的即马无爱学。嘛无人教，农民啊，农机歹了后，叫人修理的时阵，伊一启动讲3工，啊3工哦，3工来了后才来，伊才来退，啊但是开偌济钱唔知影，有当时啊2000、3000万来退。主办活动的青龙陈俊基讲，因为一寡农机唔是逐工拢爱用，真侪状况其实拢是放甲歹去，所以这个工作坊嘛包括教大家安怎做好机械的保养，以及伫庄内来培养少年的维修人才。来参加的返乡青龙是讲，伊拄进来的时阵是啥物农机拢袂晓用，就爱四界问。这个活动是满足伊学习的需求。另外，因为进行的方式是讨论，所以嘛增加农民互相交流的机会。无论老农、青农，拢对这个工作坊受益真济。我希望讲。透过这个课程来甲大家讲要安怎尽快的使用尽快的保养安尼，咱在地少年人佫会当学讲要安怎修理这款物件。咱希望讲伫咧这个计划3年了后，咱会当成立一个在地的维修站。我跟你说，刚回来的时候，变成说我爸爸所留的这些农机完全就不会，它是变成说有交流功能在。主办单位讲，农机维修工作坊刷落也阁有场次，有兴趣的民众会当上高溪乡满园村的面册来做相关资讯的查询。记者柯山采访报道。